你可真是饿了，我可是你的好兄弟哎！你干什么？你给我住嘴啊！我之前就是傻傻的以为他只是我的好兄弟，直到我病入膏肓时，班主任还带我去看国民女神走秀，而站在台上的他却毫无征兆的向我大声表白。顾言，我喜欢你，一直都喜欢你。但我已然是风中残烛，按耐住心中的震颤，摇了摇头。我原以为这样就够了，直到我生命的最后一刻。老同学，记得高中的时候，我老欺负你来着，把你惹哭。你来看我，真是受宠若惊啊！以前叫人家好兄弟，现在叫我老同学，果然是人老珠黄，一点魅力都没有了呢。瞧瞧我这样的，谁能看得上我？笨蛋，你根本不知道我喜欢了你多久，你根本不知道我做梦都想嫁给你，你根本不知道当初那个角落里的女孩，是因为你才有梦想。我的身子颤了颤，如果有来世，我不要再犹豫亲不亲他。可这一刻，时光竟然飞速倒流，我竟然重生到高3。此时我睡得和猪一样，嘴角甚至还有一丝口水溢出。就在这时，一道软软糯糯、带着小委屈的声音响起：顾言，醒一醒啊！你要到我头发了。楚微微瘪着小嘴，小脸委屈，可是不敢大声喊醒我，大眼睛眨巴眨巴，急得眼角的小珍珠都要掉下来了。情急之下，他只能拿出课本，课本张开竖起来，挡住两个人的脑袋。这不挡还没事，这一挡就更暧昧了。楚微微想缓缓地抽出自己的头发，可我枕得很紧。她伸出一根手指，轻轻地戳我的手臂，可是我无动于衷。呜呜，楚微微有点崩溃。这都上课了，我还压着她的头发不肯起。问题是她胆小，不敢太大声，怕惹得我生气。她脑瓜里想着，他身高1.88米，被他打一下，我得哭半天。楚微微越想越委屈，她戳我的手臂的手指也微微用力一些，可是那点力道对我来说跟挠痒痒差不多。楚微微不用力不要紧，一用力，两个人躲在书本后面的小动作就显得更加想入非非。就在这时，嘎吱一声，4班的班主任老许推门走进教室。看到这一幕，老许心头猛地一跳，一种不安的预感涌上心头。卧槽，4班最好的白菜要被拱了！啪嗒，老许手里的教案拍在讲台上，眼睛一眯，盯着我和楚微微的方向。顾言，听到老班的声音，我才睡眼惺忪，迷迷糊糊的醒来。谁呀？打搅老子的春？真棒！我闭着眼睛，鼻子嗅了嗅，啥玩意儿？这么香？一边贪婪的嗅着香气，一边缓缓睁开眼睛。一睁眼就看到一双扑闪的大眼睛，长长的睫毛上还挂着的小珍珠，小脸写满了委屈。顾言，你压着我头发了！嗡的一下，我脑海猛地炸响。啊！楚微微就在我的面前。讲台上，老许都快气炸了。好你个顾言，你小子，亏你还是4班的班长，就是你最近成绩大退步，原来是不思进取，想着泡妞，泡谁不好，你竟然想泡楚微微。她是我们班最乖，成绩最好的仔，绝不可能被你祸害。她一出声，教室里立刻安静，全班目光齐刷刷的朝我们方向看去。听到班主任的声音，再加上察觉到大家的目光，一向没什么存在感的楚微微快急哭了，小嘴撅着，想生气又不敢。奶奶说过，没事不要惹自己打不过的人生气。顾言一看就是我打不过的人，还是班长。可是他睡觉总是喜欢压着我头发，我好难呀。楚微微抬起头，眼睛的看着我，小手轻轻戳了戳我的额头。顾言，老师喊你呢。她的声音软软糯糯，还很甜美，让人有种心头一酥的感觉。下次睡觉别压着我头发，可不可以？我静静地看着她，就是这个老是被自己欺负的小可怜同桌，摇身一变，竟然成了国民女神。她创办的科技公司贸易遍布全球，成为全球10大富豪之一。顾言，一道严厉的呵斥声从讲台传来，还搁这贴贴呢。顾言，班主任要生气了，你起来好不好呀？楚微微揪着自己的头发想扯出来，又不敢太用力，怕惹我不高兴。发生什么事？我问了一句。你睡觉的时候又压着我头发了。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听软萌甜美的妹子来那么一句，你压着我头发了，听得心里酥酥的，就很美妙。我抬起头，有一说一，楚微微是真的美。在别人面前，她经常低着头走路，平时坐在教室靠墙的位置，存在感很低。又或许是知晓她的美貌，再加上她性格本来就内向，这样导致她在班上的朋友也很少，愈发显得孤独。看到她抿着嘴唇，我真想上去狠狠地吸一口。特么的，老子高中3年都在干什么？这样的女孩，居然被我活生生错过，还做兄弟，还要等到她来跟我告白。我操，怪不得我该死。这时，我终于把楚微微的头发松开，她也把竖着的书本放了下来。然而，我此时还直勾勾地盯着她看，包括班主任也是黑着一张脸看着我，心想一会儿怎么惩治我。楚微微平时存在感很低，被大家关注到就会忍不住脸红，更别说旁边还有这样一个人直勾勾地看着她，这让她特别害羞，小脸快红到脖子根。她伸出一根葱白手指，轻轻戳了戳我的手臂，身子往我那边倾一些。顾言，大家都在看这边，你。话还没说完，我盯着楚微微清纯甜美的小脸蛋，鬼使神差的搏击一口，亲在楚微微的额头。那声响叫一个清脆，声音落下，教室里陷入一阵诡异的安静。所有人瞪大眼睛，直勾勾的看向我这边，眼睛都瞪直了，嘴巴整整齐齐的做出卧槽的口型。这一刻，连楚微微都没反应过来。片刻后，楚微微突然尖叫一声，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力气，两只手朝着我的胸膛推了过去。哐当一声，我踉踉跄跄倒到了邻座王胖子身上。我也没想到楚微微反应会这么大，而且看不出这妮子细胳膊细腿，竟然有这么大的力气。推开我，楚微微急忙趴在桌子上，把脑袋
藏到2条胳膊里，只露出一对晶莹可爱的小耳朵。只不过那一对晶莹的小耳垂已经红彤彤的了。卧槽，严哥牛逼！上课时间当着班主任的面强吻妹子，我强都不服，就服你！在一起，在一起，撒花撒花！艾瑞巴蒂，给我嗨起来！4班教室跟那热水倒进油锅，瞬间沸腾。我嘴角一抽，闹大了。我静静地看着楚微微，目光温柔，嘴角扬起一抹浅浅的弧度。自己的老婆自己养成。微微，往后的路我不会再让你一个人走了。此时教室里正沸腾，气氛越是沸腾，老许的脸色就越是阴沉。好你们这些小兔崽子，班主任在这，你们也敢起哄？顾言你个混子，休想祸害我们班成绩最好、性格最乖的微微同学。祸害谁不好，非要祸害楚微微，早知道就不让你们当同桌。老许心想，楚微微这个妮子也是可怜，从小爸妈就没有了，一直跟奶奶生活，造成这孩子性格内向，不善于表达，这导致他很容易被其他人孤立欺负他。老许为了帮楚微微，把我调到他旁边，跟他成为同桌。我是班长，长得人高马大，成绩虽然一般，但是人品过硬，让我跟楚微微成为同桌，可以让他少受一些欺负。可是老许千算万算，棋差一招，他心想顾言确实是保护到楚微微了，不过这家伙竟然想把楚微微拐成老婆。特么，你眼光咋这么毒呢？作为一个过来人，老许很清楚楚微微是个潜力股。砰的一声，老许拿起教案，狠狠地砸在讲台上，厉声呵斥：谁在起哄？唰的一下，教室里鸦雀无声，安静的可怕。楚微微头抬起来一点，从手臂缝隙偷偷瞥向我那边，他也没想到我会当着全班的面亲他，虽然亲的是额头，可也是亲了呀。那一瞬间，心都快跳出来。当他偷偷看向我那边时，发现我也在看他，两个人的目光就这么撞上了。唰的一下，楚微微脸颊的红晕迅速蔓延到耳朵，那一抹晶莹的小耳垂又染上了一层动人的红霞。你欺负人！闷闷的声音传来，还带一点软糯香甜。就在老许感叹自己为学生操碎了心的时候，果击一声再次响起，还是那么清脆明亮。只见我捧起楚微微的脸颊，在她额头再亲一口，也不管别人怎么看怎么想，淡然说道：楚微微同学，你推我一下，我亲你2下，这边你刚刚是没看到，我被你推出去3米远，身受重伤。你要是觉得不公平，我让你亲2下扯平，总可以吧？唰的一下，楚微微脸颊爆红，小嘴瘪瘪的，都快哭出来了。你又欺负人！然后就把头埋进胳膊里，根本不敢见人。我眼睛一眯，嘴角勾起一抹坏笑的弧度。嘿嘿，微微呀，我也不想的。这一次，班上同学没忍住，原本卧槽的口型直接脱口而出，目瞪口呆，整齐划一。此时此刻，老许脸都黑成炭了。大傻春，你要干什么？求求你，当个人吧！然而下一秒，老许原地跳了起来，蹦得有那么高，声音提高到8分贝，整个人炸毛。住嘴！只见我捧着楚微微的脸颊，还想再来一口。呸！好色之徒！只见班主任蹦起来指着我，一声住嘴，教室里瞬间爆笑。此时，楚微微泪眼朦胧，身子想要往后缩，微微颤抖，眼睛看着我，委屈的泪水在眼窝打转，大有一言不合就往下掉的趋势。他不知为什么我要这样欺负他。是问我好欺负吗？人家也是有小脾气的，没那么好欺负的。楚微微撅起小嘴，那是她最后的倔强。我意识到这样子好像真的有点欺负小妮子。我松开楚微微，只见这妮子还是委屈巴巴，眼窝的泪珠眼看马上就要掉下来。我低声喝道：收回去。唰的一下，很快啊，这妮子飞快的用手背擦了一下泪珠，很从心的把眼泪收了回去，然后装模作样的看起了书，仿佛刚才什么都没发生。奶奶说过，不要跟自己打不过的人抬杠。顾言一看就是我打不过的人，所以他说不哭就不哭，别跟他抬杠。有了抬杠的时间，不如多看2题。嘿，聪明的嘞。想到这，楚微微看题的效率瞬间提升不少。真是可惜，小微微身上奶香奶香的，亲上去香香暖暖，都怪老班喊什么小年轻谈恋爱没见过，还跳起来喊。想到这，我悠悠地白了老许一眼，老许心态都快崩了。顾言，下了课来我办公室一趟。我一进办公室，没等老许说话，我一脸正色地说道：老师，其实我很早就喜欢楚微微，我知道您最担心我们的成绩，但是我保证我们俩在一起了，成绩不仅不会退，还会大大的进步。老许愣住，他本以为我可能会找借口推脱，这让老许心头泛起涟漪。看到老师就松开你手的男孩，怎么给你未来？你拿什么保证？老许反问一句。我神秘一笑，一会儿下节课，老师去教室宣布一下，鉴于顾言和楚微微同学可能存在负面影响，如果下次期末考试2人未能进入年级前10，将重新调整2人座位。卧槽，人家楚微微努力一下还是有可能，你顾言那完全就是在扯犊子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伸出一根手指把老班打住。就这么定了，要是做到了，还请老师不要拆散我。老许捂着嘴，一脸难为情的样子。等我走后，老许叼着一根烟，吞云吐雾。这小子有我当年的风范。我回教室时已经上课了，这一节是语文老师谢秀琴的课，连忙打了个报告。楚微微坐在角落里，听到我报告的声音，急忙朝教室门口看去，看到我往她这边看，眼神急忙闪躲。谢秀琴正在讲台上眉飞色舞，卖弄文采。不一会儿，余光突然瞥到我这边，此时我正一只手撑着下巴，嘴角噙着笑意，目光直勾勾地看着楚微微。顾言，察觉到讲台上老师目光，楚微微低着头，胳膊肘轻轻碰我，想小声提醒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温柔的声音响起：我们以后的孩子就叫顾爱薇吧。我眯着眼睛脱口而出：我们以后的孩子就叫顾爱薇。楚微微先是有点懵，抬起头，大眼睛呆呆地看向我，下一秒小脸瞬间爆红。孩子？哪来的孩子？我们以后怎么就有孩子了？顾爱薇是什么意思呀？难道是顾言爱薇薇的意思？怎么突然就跳到生孩子了？我一点准备都没有。
第1节课亲我，第2节课连孩子的名字都想好了。很想问一下，我是不是被欺负了？楚微微小手一揪，紧张揪着校服衣角，脑袋抵在课桌上，小脸爆红，整个人努力往角落里缩。我摸摸鼻子，眼神迷离。我什么时候变得这么骚了？重生第1天就让人家给我生孩子，这不太好吧？人家还是小姑娘呢。我的意思是以后的孩子，不是现在生，你不用紧张。我补充道，生怕小妮子误会。听到这里，趴在桌子上的楚微微好像松了一口气，揪着校服衣角的小手也缓了下来。等等，不对，这是关键吗？关键是我为什么要给他生孩子呀？他说生就生，就因为我好欺负吗？太欺负人了！楚微微美眸泛起雾气，小嘴鼓成小山包，长长的睫毛挂满细密的水珠，如繁星点点。抬起头看向我，像个受气包，幽怨的眼神，嘟起的小嘴，是他最后的倔强。我不会生。声音闷闷的，软糯中带一丝丝小脾气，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当然不会生，一个人怎么生？以后我帮你。我眯着眼睛，嘴角勾起坏笑，快溢出屏幕那种。我不会，什么都不会。楚微微红着脸，努力辩解，没事，知道你不会，我会教你。我眯着眼睛，一脸热心助人好市民的样子，都是姿势，嗨嗨，知识，对待知识不应该有偏见。楚微微虽然懂得很少，但初中生物好歹学过一些，我的虎狼之词，她完全招架不住。再说下去，要被我欺负哭了。帮我？怎么帮了呀？教我？教什么呀？越想越不对劲，感觉被顾言变本加厉的欺负了。你欺负人！楚微微支支吾吾地甩出这一句话后，又趴在课桌上，把脑袋藏在胳膊里，只露出一对红彤彤的小耳朵。谢秀琴眼睛锐利地盯着这边，我声音不大，在讲台上很难听清我刚刚说了什么，但是当老师的都是过来人，一眼就看得出我刚才肯定是在调戏妹子。顾言，谢秀琴扶了扶眼镜，沉声喊道，全班的目光都朝我这边看来，看来你对老师刚才讲的内容已经掌握得很好了，接下来的问题就你来回答吧。谢秀琴眯着眼睛，心想你小子很会聊吗？胸无点墨，也敢在我的课上撩妹，等着出丑吧。众所周知，写作的时候能够用古文表达心境，可以让作文升华。刚才我看顾言同学很自信，你来说说，我想你用诗词怎么说？班上同学目光都朝这边看来，议论纷纷。李毅挠了挠头，我想你怎么说呀？这还不好写吗？我想你，想着你，就像老鼠想大米。王多福一脸得意，李毅无语，去你的吧，这还要我来？就让秋风带走我的思念，带走我的泪。刘波眯着眼睛，甚是陶醉。你俩一块别爬，同学们才疏学浅，一时想不到我想你用古文怎么来表达。但是现代白话，大家脑子里还是很多的，比如死鬼，人家想你了；死鬼，稀罕死人家了；死鬼，搞快点。这时众目睽睽之下，我大手揉了揉楚微微的发丝，指向窗外。楚微微看向窗外，看着鱼儿簇成的花，有些出神，都忘记了我正在揉她头发。一道低沉磁性的嗓音响起：小看天色暮看云，行也思亲，坐也思亲。莫名的空气里仿佛弥漫着恋爱的香甜。声音落下，所有人只感觉心头一酥，一口狗粮直击胸口。奈何老子没文化，只能卧槽来说话。女生们一瞬间狠狠地带入。安静。谢秀琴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心想当着我的面还敢继续聊，你很有才吗？有才就可以为所欲为。呵呵，顾言挺会哄女孩子嘛。谢秀琴扶了扶眼镜，换个题目，我来题字，你来答诗。每句诗都必须包含我提的字，同时表达出爱意。要是答得上来，你在课上的小动作我可以当没看见；要是答不上来，你就自己给我站到后面去罚站。然而我心里想的是，这不是白送上来的撩妹机会吗？说实话，前世要不是楚微微后来向我表白，我都完全不知道这妮子其实一直都暗恋我。高中时代的微微，性格阴郁，带着小自卑，存在感很低，哪怕是喜欢，也深深的埋藏在心底。那颗阴郁的心包裹了层层铠甲，阳光很难照进去。哪怕是喜欢，她也会压制住，从来不去表达自己，就暗暗的喜欢，只让自己一个人知道。这样的妮子，你不狠狠撩她，很难打开她的心房。另一方面，这样的女孩也很难聊，因为她们的心思特别细腻，身上铠甲很重，甚至带刺。但是像楚微微这样的女孩，她的刺从来都只扎自己，这让我有种莫名的心疼。想起她前世一路荆棘，从一个小可怜女孩蜕变成女王一般的人物，我的心脏会有一种抽疼。一路辛酸与艰难，只有她一个人扛。但是如今我在，你不会再是一个人。老师，您出题，第一个字木，这么简单。我伸出一根手指，指甲修得很干净，勾住楚微微的下巴，轻轻上挑，一闪即逝。我见众生皆草木，唯有见你是青山。声音落下，教室里一片机灵。这操作，严哥牛掰！楚微微撞上我的眼神，大眼睛眨了眨，长长的睫毛扑闪扑闪，小脸瞬间通红，眼神闪躲，但是下巴还残余被我勾过的触感。谢秀莲被我整得头皮一麻，这家伙也太会撩了吧！别说高中的小姑娘，就连她这种30多岁的老阿姨也遭不住这样撩啊！我见众生皆草木，唯有见你是青山。哪个小姑娘经得住这样的告白？还用手指勾起人家的下巴？哎呀，我去，老娘的少女心啊！下一个字山。我淡淡一笑，隐藏在课桌下的手悄悄牵起楚微微的小手，满目深情，缓缓说道：山河远阔，人间星河，无疑是你，无一不是你。楚微微的小手柔软细腻，可是虎口的位置有一层略硬的皮质，不用猜也知道是干活太多磨出来的茧。说1000到1万，还是因为穷？我暗暗心疼，就算我现在想帮他，也囊中羞涩。作为一个重生者，竟然会缺钱，也是丢了重生者的脸。看来得尽快想办法搞钱。楚微微小手被我牵着，听到我对她说的，这妮子一时间忘记反抗，小脸红扑扑的。教室里目瞪口呆，又是一片哗然。兄弟们都是干货，快拿小本本记住，以后撩妹就用这个。谢秀琴心头一惊，这都会，必须给你放大招，不然我这语文老师的脸往哪搁？下一个然字，这个你要是答得上来，我就不找你麻烦。我二话没说，淡然出声：初见乍惊欢，久处亦怦然。砰的一声，谢
谢秀琴气得当场摔门而出，淡然自得，能表达爱意的她脑海里也想不出几句，没想到我这都能答上来。谢秀琴不讲武德，反手就去班主任那告状。谢秀莲走后，我往微微那凑了过去。楚微微同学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对你说那些话吗？我嘴角扬起一抹弧度，轻笑出声。楚微微看我一眼，头一低，弱弱摇头。不知道。我叹息一声，语重心长地说道：我这是为你好，刚才那些话都是渣男的惯用套路，专门用来骗你这种不谙世事的小姑娘。渣男就喜欢用这种花言巧语哄骗女孩子。楚微微点点头，觉得我说的有道理。我咧着嘴，义正言辞地说道：我告诉你哦，渣男最喜欢用那些情话哄女孩子开心，然后趁她不注意就上手占便宜。遇到这种人，你可千万要警觉。楚微微突然小嘴一瘪，小脸委屈巴巴，弱弱出声：我相信你，可是你能不能先把手从我腰旁拿开呀？另一边，语文老师跑到办公室，徐老师还管不管了？那个顾言在我课上当着全班的面聊楚微微，而且撩妹手法一看就是渣男，比我这个语文老师都不遑多让，那得多有经验。听到是关于我和楚微微的事情，老许反而淡定下来。谢老师，你别急，他俩的事我知道，我现在就去班上宣布，他俩期末考试要是进不了前10，我把他俩分开，我把他们拆散，我棒打鸳鸯。老许一脸咬牙切齿、愤世嫉俗的样子。谢秀琴看着老许的样子，心头也是咯噔一下，语气低了3度。徐老师，没必要这么狠吧？高中谈恋爱确实不好，但是只要不影响成绩，咱们当老师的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就不。老许嘴角一歪，摆出一副恶人嘴脸。谢老师，你什么都不用说了，我现在就去班上宣布。哼，是时候整治一下这种恋爱的邪风，不必再说。老许摆摆手，头也不回，随后眯着眼睛，露出老狐狸一般的微笑，一边走一边哼着小曲。嘎吱，老许推门走进教室，脸色一板，目光迅速锁定我和楚微微的方向。果然，顾言这小子又在往楚微微身上靠，都快贴在一起了。楚微微同学，这道题我不会，你能不能教教我？好，那个，我教你。你能不能别靠这么近？方便面的帮，这个字我不会写，能不能手把手教我写？来，抓着我的手教我写。楚微微小脸通红，鬼使神差地伸出小手，突然意识到什么，小手急忙缩回去，俏脸的红晕有往脖子根蔓延的趋势。顾言同学，男女授受不亲。楚微微声音柔柔弱弱，空灵好听。我眯着眼睛，咧嘴一笑，没事，凭咱们2年半同桌的感情，我不会怪你吃我豆腐。说着我就要抓住楚微微的手，让她手把手教自己。见到这一幕，老许再也忍不住了，在门口咳嗽2声。嗨，你小子能不能收敛一点？能不能收敛一点？瞧瞧你说的是人话吗？小年纪，脸皮咋这么厚？到底是谁吃谁豆腐？要点脸行不行？楚微微同学，老许喊了一声。听到班主任喊自己，楚微微急忙站起来，有些局促不安。老许脸色一板，开口问道：楚微微同学，为了你的成绩考虑，老师要帮你调整作文，你有没有意见？问这句话的时候，老许眉毛上扬，显然很有信心。楚微微向来是班上成绩最好、性格最乖的学生，从来不跟老师唱反调。老许眉毛和嘴角同时上扬，有些得意的斜了我一眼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想把我们班最乖的仔管去当老婆，没那么容易的。就问你慌不慌？我有意见。此时一道软软糯糯的声音响起，没有意见就好。老许一愣，还以为自己听错了，梅字发音好像不太准确吧？怎么听得有点像我？错觉，肯定是错觉。此时王多福急忙站起来，老师嫂，楚微微同学说的是有意见。刘波也是附和，老师嫂，同学说的是有意见。铁嫂子有意见。老许捂住胸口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们班最乖的仔，你竟然为了他跟老师唱反调，你们别捣乱！老许横了王多福他们一眼。楚微微同学，你要是没意见的话，你就做到。老师，我说的是有意见。声音不大，软糯好听，却带着一丝坚定。有什么意见？我不想换座位。楚微微低着头，小手揪着校服衣角，余光偷偷看我一眼，脸上浮现一抹担忧和紧张。老许急了，平时最乖的仔，怎么突然叛逆起来了？老师是为你好啊，就算暂时分开坐，那是为你的前途考虑。老许还想劝，王多福突然来了一句：老师，没用的，因为嫂子是一个特别固执的人。老许脸都黑了，狠狠地瞪了胖子一眼。楚微微同学，你愿意继续跟顾言当同桌？老许侧目，朝着楚微微的方向疯狂眨眼睛，使眼色，急得都快把心里话说出来了。别答应啊，憨姑娘，这个顾言有事没事就欺负你，占你便宜，还哄骗你谈恋爱，再这么下去，你很快就要沦陷了。傻姑娘，别急着白给啊，要矜持，要忍住，至少忍到毕业以后。老许知道我在楚微微心中地位肯定不低，之前王诗诗请大家吃山竹，把楚微微欺负了的事情，他也知道，别人都觉得好笑，只有我站出来保护了他的小自尊。楚微微老家是山区的，从小没吃过山竹很正常。除了这件事，老许还听说之前有校外的人要欺负楚微微，也是我出手保护的他。但是，这可是高考的关键节骨眼，你可千万别被他给忽悠。这家伙真敢把你拐回家当老婆。老许眼睛都快长冒烟了。然而，一道空灵坚定的声音响起：我愿意。我咧嘴一笑，眉眼飞扬，豪气干云，大声道：老师，我也愿意。老许气急败坏，凶狠地瞪了我一眼，呵斥道：愿意什么愿意？你俩搁这结婚呢？这话一出，教室里莫名的变味了。下一秒，王多福、刘波等人对视一眼，然后振臂一呼，揭竿而起，一瞬间节奏飞起，在一起，撒花！教室里瞬间沸腾，可以送入洞房了，嗨起来！楚微微小脸通红，根本不敢抬起头看人。但是不换座位是底线，班主任太过分了。想到这，楚微微嘴巴一嘟，小手握紧成拳，坚决不让老师随便换她位置，隐隐有种叛逆少女的既视感。老许心态那个崩啊！我们班最乖的仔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这样了？没
没看到我给你使眼色吗？都给我安静！老许脸色一板，眼神斜睨看向我。顾言同学，上节课谢老师还来找我告状，说你在课堂上谈恋爱。鉴于顾言同学带头谈恋爱，影响恶劣，老师必须做出处罚。听到这，楚微微心头一紧，懵懵懂懂，又很无辜。顾言谈恋爱和谁？我们他就突然亲我额头那下比较过分。我们不算谈恋爱吧？顾言真的喜欢我吗？好像有一点点喜欢我，不然为什么亲我呢？应该是有一点点喜欢吧，不然他让我给他生孩子干嘛呀？以后孩子叫顾爱薇，听起来像女孩的名字，可是要是生的是男宝宝怎么办？顾言他真的有一点点喜欢我吗？楚微微红着脸，拇指与食指比出很小的缝隙，眨眨眼睛，长长的睫毛扑闪扑闪，余光偷看，一脸不确定的样子。老许顿了顿，我宣布，鉴于顾言和楚微微同学可能存在恋爱的负面影响，如果下次期末考试两人未能进入年级前10，楚微微你坐到第一组第一排去，顾言你坐到最后一组最后一排去。我淡淡一笑，比了个手势 ，OJK 没问题。卧槽，年级前10那都可以冲击清北了。楚微微是我们班成绩最好的，但她也才年级30名，班长他哪来的勇气？怎么敢的？哎，这就是泡妞的代价。胖子第一个凑过来，严哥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跟嫂子？刘波也凑了过来，年级前10，卧槽，严哥，老班这也太狠了，这分明就是要你跟嫂子在同一屋檐下异地恋，你怎么还答应了？铁铁凑到楚微微身边，喊了一声嫂子。嫂子，嫂子。楚微微装模作样的看书，假装什么都没听到。嫂子？哪来的嫂子？不可能是我。微微，我喊你呢。楚微微小脸通红，弱弱应了一声。什么事呀？班主任说，要是你跟严哥期末进不了前10，就让你们异地恋，你怎么看？没有的事。楚微微弱弱辩解。我和顾言什么时候开始恋爱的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进年级前10，楚微微小手紧了紧，感觉到了压力，自己要工作，没有那么多时间学习，不然是有信心的。顾言怎么办呢？楚微微看向顾言，一双桃花眸子秋波荡漾，充满担忧。我两手一摊，身子往后仰，笑着开口：你们在担心什么？嘿，我有秘密武器。秘密武器。几人齐刷刷的看向他，一脸好奇。我嘴角一勾，下一秒突然抱住楚微微的胳膊，老脸往他嘎吱窝蹭，又软又香，隐隐触及到一些我不曾知道的秘密。好微微，只要有你的帮助，我就能成为学霸。你可要手把手辅导赢家哦。唰的一下，楚微微小脸通红，旁边还有人呢，好丢脸的感觉，有种想找个地缝钻进去的冲动。你松开我！不嘛，你不答应我，赢家就洗给你看。我一边蹭一边捏着兰花指，夹子音贼勾巴难听，但是特别上头。我突如其来的骚直接闪了胖子和刘波的腰，两人瞪大眼睛，嘴巴张得大大的。卧槽，原来你是这样的严哥！楚微微被羞得浑身冒热气，左顾右盼，好多人往这边看着。顶不住，完全顶不住。我答应你，什么都答应你。我瞬间撒手，脸上带着浅浅的笑意，仿佛刚才什么都没发生。上午最后一节是自习课，我所有心思都收了起来，安安静静的听楚微微给我讲知识点。哪怕我重生之后有过目不忘和举一反三的能力，也同样需要学习。下课铃声一响，楚微微弹射起步，快速的往食堂冲。同样弹射起步的还有王多福、刘波、铁铁。不过王多福他们弹射起步是去干饭，楚微微是去干活。等我到食堂的时候，楚微微已经穿上了围裙，在最里面的窗口给学生打饭。看着楚微微忙碌的身影，我有些心疼。这个年纪的女孩本应该被家人保护着，衣食无忧，而她却要为吃饱饭而奔波。对于这些，这个傻妮子从来都没抱怨，反而觉得自己很幸运，可以在学校勤工俭学。我找了个位置坐下，给楚微微打好饭，静静的看着她。见她终于忙完了，正准备招手，下一秒，刘波和铁铁站了起来，朝楚微微挥手：“嫂子，这边。”楚微微看到王多福他们朝她挥手，又听到他们喊嫂子，一瞬间小脸就泛起红霞，别过头，不敢看他们。另一边，我也朝她挥手：“微微，过来。”但是听到我的呼唤，小腿就不自觉的小跑过来，一点都不敢跑慢了，生怕因为自己跑慢了，一会儿挨顿揍。我凶起来的时候还挺吓人的。以前楚微微见过我跟校外的人打架，那一次楚微微买碗冻疮要准备回学校时，一群小混混刚好从那个巷子路过，看到楚微微柔柔弱弱的样子，他们中就有人怂恿，敢不敢泡个麻子？黄毛朝着楚微微走来，一上来就动手动脚，小妹妹陪哥哥耍耍，带你去哈啤酒。卧槽，妮儿长得好乖，让哥哥抱抱。小混混一边逼近一边污言秽语，楚微微不停地往后退。就在小混混再次准备动手动脚时，我和班主任及时赶到。徐老师打算用班主任的威压吓住他们，大声呵斥：“你们哪个班的？班主任是谁？期末考了多少分？”不提还好，提起这个，小混混瞬间暴躁，结果人没吓住，老许还被黄毛扇了个大嘴兜。另一边看到微微被欺负，我二话没说，冲上去就是干，每一下都下很近，有如神助，嘎嘎乱杀。看到我宛如战神一般，老许一只手捂着脸，嘎嘎喊6，然后拉着楚微微离开。那一次我1打5，把那5个小混混全部打住院，自己毫发无损。顾言手很大，拳头也很大，跟沙包一样，很吓人的。被他捶一下会疼过好几天的。想到这，楚微微一点不敢怠慢，但是由于害羞，她总是低着头跑，能看见的路本就不多。我突然出现在她前面，她本能的想要躲，可完全来不及，脑袋结结实实的撞到我的胸膛，扑通一声闷响。楚微微2只手捂住额头，心想完蛋了，肯定要挨揍。对
对不起。楚微微低着头，小脸红扑扑的，长长的睫毛似乎总是泛着水雾，还有靠得近能闻到她身上淡淡的奶香味，又可爱又迷人，让人想狠狠地吸上一口，想来肯定十分的过瘾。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警察干嘛？楚微微心头一紧，小手揪着衣角，弱弱出声：“我不是故意的。”刘海下的小脸唯唯诺诺，又紧张又委屈，看着这妮子又委屈起来，我也是觉得有趣。谁会想到这样一个唯唯诺诺的小可怜女孩，未来会有那么大的成就，反差实在太大。作为赔礼道歉，陪我吃饭总可以吧？楚微微乖巧点头，然后坐到我对面的位置。我使使眼色，王多福他们很识趣的到其他桌子坐去，都是多年的兄弟，这点眼力见还是有的。楚微微同学，非常感谢你帮我补课，所以这顿饭我请。我把打好饭菜的餐盘推到楚微微面前，这顿饭3个大荤菜，有虾，有红烧肉，有鸡腿，搭配一份小青菜。楚微微轻轻摇头，伸出一根手指，把我的餐盘推远一点，有点不放心，再推远一点，然后拿出一份铁质饭盒，小心翼翼地摆到桌子上，尽量不让饭盒与桌子碰撞发出声响，如孽出声。不用，我自己有饭的。你吃的什么？楚微微把自己的饭盒打开，下面是米饭，上面盖了一层水煮包菜，清汤寡水，甚至连一点油水都看不到。楚微微本来就瘦，169厘米的个子，才90斤，就这身板还要干那么多活，这年龄还长身体呢，看得就让人心疼。我眯着眼睛，突然砰的一声，将筷子拍在桌子上，神色漠然，问道：“楚微微，你是不是不想和我当同桌了？”我突然的生气，楚微微毫无防备，被吓得小脸惊慌，鼻子一酸，眼眶瞬间就红了，扶着饭盒的小手也微微颤抖。我没有不想跟你当同桌，我没有。这一次，泪珠在眼眶打转了紧一会儿，长长的睫毛轻轻一眨，泪珠就碎成好多瓣掉落下来。我没有这样想过。楚微微低着头，平时我也凶她，可这次眼泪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忍不住，我忍不住伸出手，在她脸上掐了一把，软嫩的肌肤瞬间在手上传来细腻触感。她任由我把她的小脸蛋捏得眼泪汪汪，也不懂开。这妮子真是够憨的。那我问你，你连饭都吃不饱，还有力气学习吗？楚微微点点头，可是看了眼我凶狠的眼神，还是弱弱摇头。你点头的动作很伤人的。年级前时，楚微微确实有信心，好像这妮子之前就有控分的嫌疑。从今天起，你不用在食堂兼职，你就是我的御用老师，包你3餐，工资按1个小时100块计算，有意见吗？楚微微点点头，又急忙摇头。反抗又反抗不了，一会儿白挨顿揍可不划算，还是不要跟他唱反调的好。我能不能提一点小小的建议？楚微微小声开口。你说我这个人非常民主，有什么意见都可以说出来。楚微微急忙摇手。没有意见，只有小建议，就是工资能不能低一点？楚微微伸出一根葱白手指，小心翼翼地说道：1块钱1个小时可以吗？不行，没得商量。楚微微小嘴一瘪，闷闷出声：“让我在食堂做完最后一天，可以吗？”这个可以，先吃饭吧。楚微微应了一声，然后还是默默地打开自己的饭盒，小口扒拉，一口包菜，一口米饭。我直接把楚微微的饭盒抢了过来，然后把餐盘推到她面前。今天中午交换午餐，今天吃这个有那么好吃吗？我拿过楚微微的筷子，快速扒拉，把水煮包菜混着米饭送入口中，清汤寡水，完全没有滋味。唰的一下，楚微微小脸瞬间染上红晕。无缘拿我用过的筷子吃饭，不就等于间接接吻了吗？欺负人！楚微微表情闷闷的，小口扒拉米饭，就是不吃菜。这种无声的抗议引来我的强烈不满。怎么不吃肉？我吃饭就可以。我夹起一块红烧肉。饺子。不用。乖。我脸上一板，楚微微长长的睫毛又泛起水雾，乖乖的张开红润小嘴，等待我投喂。又欺负人，周围还好多人呢，好委屈啊！敖恩，红烧肉塞入堂口小嘴。坏同桌，又羞又霸道，可是红烧肉真的好香。更委屈了。7子块红烧肉入口，瞬间把楚微微的小嘴撑得鼓鼓的，嚼的时候两边腮帮子鼓成小青蛙，本来小嘴就撑得鼓鼓的，再加上一脸小委屈的模样，俨然一个受气包，可爱的不要不要的。这么多吃不完怎么办呀？我嘴角一勾，吃不完倒掉呗。吃得完吃得完。楚微微急了，这么多肉倒掉的这种话，你怎么说得出口？无奈楚微微只能含泪吃完3个肉菜，不过嘴上说着不吃，但是身体很诚实。红烧肉全部吃完，酱汁也用来拌了米饭，鸡腿吃得干干净净，脆骨也没放过，那几只虾我帮他剥了，不然他估计虾壳都不舍得放过。回到教室，楚微微小手摸进抽屉，不一会儿从书包里拿出一个可爱的小布袋，看起来像个钱包。楚微微从小布袋里拿出一张20块钱的纸币，2只手递到我面前，小声说道：“不能让你白白请我吃饭，20够吗？”我微微蹙眉，不是说好了，你帮我辅导功课，我包你3餐，你当我跟你开玩笑呢？楚微微倔强的摇头，如孽出声：“你帮我也很多，我们还是2年半的同桌，我只是帮你辅导功课，不能收你钱。”我说你咋这么绝呢？小孩揍是不是？楚微微本能的缩了缩脖子，身子往后躲，但是眼睛一直看着我，大有你揍就揍，反正我不可能收你钱的趋势，大不了哭给你看。这傻妮子倔起来跟头驴似的。其实我也明白，这妮子也有需要守护的东西，比如小自尊。那你不兼职了，哪来的钱？我这几年做家教存了有1万块，大学学费要钱，奶奶身体不太好，一部分我存着给她看病用的，所以不敢乱花钱。楚微微低着头，小声说道：“这妮子在我面前好像不知道撒谎是什么，我问什么她就答什么，毫无保留。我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。”摸摸鼻子，淡淡说道：“能
借我吗？楚微微眨眨眼睛问道。要借多少呀1万。我眼神略微闪躲，想借又怕这妮子真借给我。楚微微摇摇头，对不起顾言，我不能借给你这么多，我要留200块钱当这个月的生活费，借给你9800可以吗？听到这话我都不敢看她的眼睛。小姑娘辛辛苦苦工作攒的1万块钱就被自己全借走，这样的行为会不会有一点点过分？这妮子，我伸出手，大手揉她的头发，手上忍不住微微用力，真憨。好了，借我吧，很快就会还你。9800没了，这妮子不但不难过，反而看起来有点高兴，红润的小嘴微微撅起，有点邀功的味道，那一双桃花眸子也弯成了小月牙的形状。我咧嘴一笑，怪不得医生说我胃不好，不能吃硬的，看来我注定是吃软饭的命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也不知道这是不是在夸自己。教室里，波胖子此时正闷闷不乐，为啥？被冷落了呗。说话之际，铁铁突然过来拍了他们2下，我帮你们看看姻缘线。我爷爷是97代相师传人。铁铁翘起下巴，一脸傲然。快上课了，我也停下了学习的步伐，好奇的凑了过去。聊啥呢？这么开心？严哥，铁铁会看手相，刚才给我们看的还真准，要不要帮你也看看？我掌心随意的摊开，伸到铁铁面前，笑着说道。那你就帮我看看。下一秒，刚才还笑嘻嘻的铁铁心头猛地咯噔一下，表情骤变，整个人表情都沉了下来，愣在原地，半天不说话。严哥，你的生命线断了。我心中暗暗震惊，如果我不是重生回来的，我也不会相信铁铁这种看手相的说法。前世我30来岁就英年早逝，说我生命线断了，可谓一语成谶。四周一片安静，这一刻，胖子他们心头一悸，愣在原地不知道说什么。而在一旁的楚微微也正好听到了这句话，她整个人愣在原地，一瞬间，她的心像有什么东西被抽离，大脑陷入一片真空。我倒是洒脱的笑了笑，这辈子就算像前世一样，只能活到30来岁也够了，能够保护微微，见证她的成长。上天待我不薄了。话音刚落下，楚微微突然从位子上起身，径直走到我面前，泪珠顺着泪痕滑落，掉在地上，迅速被尘埃裹挟。突然，我心头猛地一颤。微微，你干什么？楚微微在我面前将自己右手食指放到嘴里，猛然一咬，我如遭雷击，死死地盯着眼前的女孩，无法言说。此时此刻，那是一种超越生命的震撼。楚微微抓住我的手，眼泪啪嗒啪嗒地落在我掌心，碎开凝聚，时光在这一刻仿佛重叠。那次楚微微向我表白，我拒绝了，拒绝的理由是我是个命短的人。那时候，楚微微用同样的方式告诉我，你命短，我帮你延上；你命短，我可以把我的命给你。楚微微将食指摁在我的生命线上，全神贯注，指尖缓缓划过，鲜红色的血液重重地将那断开的生命线重新愈合，鲜血混杂着泪水，在我的掌心留下了一道此生无法磨灭的痕迹。女孩这个时候却露出了浅浅的笑，长长的睫毛像月牙一般，上下2排白牙都浸着血渍。顾言，你命短，我帮你延上。空灵清脆的声音响起，教室里从未如此安静，洁白的灯光打在她的脸上，那一抹血渍还停留在她嘴唇。看到这一幕，所有人都呆住，心中都有一种无法言表的震撼。也是在这一刻，他们才意识到，那个在角落里没什么存在感的楚微微，原来是那么温柔、那么善良的女孩子。看到掌心那一道鲜红的血痕，我再也忍不住，用力地将楚微微抱在怀里，2行热泪从两鬓滑落，滴滴滚烫。也就是在这一刻，教室里爆发了前所未有的欢呼声，胖子更是踩在凳子上摇旗呐喊，疯狂带节奏，原地结婚，撒花撒花！教室里彻底嗨了起来。放了学，我和楚微微一起从教室里出来，人群潮涌，放眼望去，前面后面全都是人。在人群中，傻妮子有些局促不安，刚走2步，脑袋就撞到了我的肩膀，我的肩膀厚实，撞得她有些疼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楚微微2只手捂住脑门，急忙道歉，生怕道歉晚了挨顿揍。平时楚微微也喜欢低着头走路，但是注意力集中，倒是没出现过撞到别人的情况。今天反常，我在旁边，她注意力总是不集中。这是今天第2次撞到顾言了，我好笨啊！我伸出手轻笑道：“我牵着你吧。”楚微微脸颊一红，小手伸出来一些，又急忙收回去。看着周围人来人往，她弱弱出声：“不敢。”平时存在感很低的女孩，在公共场合牵手会给她很大的压力。我自然意识到了这一点，所以没有强求，也不会给她压力。人太多，要是走散怎么办？抓着我的袖子吧。楚微微试探地伸出手，小手抓住我的袖子，食指和拇指捏住袖子边边，生怕把我的衣服弄皱。抓好后，才期期艾艾如啮出声：“我抓住这个就可以了。”我轻轻一笑，没多说什么。那你找好了？楚微微紧紧地跟在我身后，眨眨眼睛，长长的睫毛扑闪扑闪，像我的一条小尾巴，又像一只生怕被主人遗弃的小兽。看着我的背影，楚微微心中泛起涟漪。今天发生了好多事情，我早上亲了她，又被她差点推倒在地上。其实她脑海里也有个疑问，就是自己跟我现在是什么关系呢？好像什么都没说，好像什么都说了。楚微微想着想着，又分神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我停下了脚步，哐的一声又撞了。对不起，我又撞到你了，我好笨，一天撞了3次，怎么这么笨呀？我面带微笑，温柔回应，没关系。一瞬间，楚微微有些愣住。今天的顾言好像跟以前有点不太一样，以前的顾言虽然不会真的欺负我，但不会这么温柔。楚微微突然捂住脑门，美眸泛起雾气。原来是我想太多，根本没有变温柔，还是会揍我。我看他发呆，给他弹了个脑瓜崩，其实也没多用力，还隔着头发，就是手欠，忍不住想欺负一下。这妮子发呆的模样又甜又可爱，也不能全怪我。顾言，你干嘛老欺负我？楚微微小嘴一瘪，语气闷闷的，长长的睫毛挂着细腻的水珠，想生气又不敢太大声，害怕一会儿惹我生气又被欺负一顿。我伸手揉揉她刚才被我弹的位置，这个不能全怪我。明明是你欺负我，
不怪你，怪我呀。楚微微难得顶嘴，小模样娇憨可爱。说到这，我就得跟你科普一下知识了。知道为什么男生总是喜欢欺负的女生吗？我伸出一根手指，一脸正经地说道：“这叫萌系侵略冲动行为。但是你太可爱、太漂亮、太萌、太有魅力了。”楚微微被我夸得脸颊通红，小声辩解：“我不漂亮，不可爱。”我嘴角扬起一抹弧度，眼睛微微眯起。你想想，为什么我只欺负你，不欺负别人？那是因为在我眼里，你最可爱，你最好看，你最有魅力。是不是这个道理啊？楚微微脸颊红扑扑的，快被忽悠瘸了。确实很有道理。他为什么不欺负别人，只欺负我？原来是因为萌系侵略冲动行为。可是我有那么可爱吗？楚微微俏脸通红，小手还捏着我的衣角边边，头低低的，弱弱辩解：“我没你说的那么可爱，但是确实不能全怪你。”我表面正经，心里笑开花，这傻妮子真是太可爱了，说啥她都信。我个子本来就高，从上往下看的视角，楚微微的脸蛋显得更加娇小。当她抬起头看我的时候，那一抹晶莹红润的小嘴显得格外诱人，看着就想狠狠地吸一口。察觉到我带着侵略的目光，楚微微眼神急忙闪躲。我要去工作了，顾言同学再见。楚微微找了个空隙，醋溜一下逃了出去。在我看不到的角度，女孩突然笑靥如花。楚微微忙到晚上8点钟才回宿舍，可这小妮子一直没时间吃饭。不一会，我就来到女生宿舍楼下，刚走到门口，一双锐利的眼睛探了过来。宿管阿姨挑着眉，女生宿舍，男生止步。阿姨你好，我找楚微微，能帮我通知一下吗？宿管阿姨打量了我一会儿，长得这么帅，还会呼吸，肯定是渣男，渣男滚啊！别想来祸害我们这栋楼的姑娘。见此情景，我摸了摸鼻子，校长是我亲戚。稍等，唰的一下，很快啊，宿管阿姨飞速上楼，直奔楚微微的宿舍。此时，楚微微回到宿舍，第一件事就是换衣服和洗头。看到楚微微头发留这么长，洗起来很费时费力。舍友徐婉婷有些疑惑地问道：“微微姐，头发留这么长，你就不怕班上的坏男生专门玩你头发吗？”听到这句话，楚微微眼神闪躲，小脸有些发烫。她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留长头发，但是头发一直是她最在意的部分，每天都要认真打理，保证干干净净。某人课间休息的时候喜欢把玩她的头发，有时候甚至枕着她的头发睡觉。顾言就是那个专门玩我头发的坏男生吗？徐婉婷一脸狐疑：“微微姐，你发什么呆呀？不会被我说中？你们班真有男生玩你头发吧？”没有。楚微微小声狡辩：“他只是喜欢压着我的头发睡觉而已。”婉婷，我问你啊，我说的是假如一个男生上课的时候亲了你，你会怎么办呀？我会给他一个大笔兜，敢亲老娘就问你抗不抗揍。可是他如果中午还请你吃饭，楚微微特别提醒道：“当然不行，一顿饭就想。”徐婉婷突然反应过来，一脸震惊地看着他：“微微姐，你不会在谈恋爱吧？”没有。楚微微小声否定，但听那语气就听得出中气不足的感觉。还没有，他都上课亲你了，请你吃饭那是为了哄你，更好的将你拿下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怎么这都被婉婷猜到了？她好厉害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问你，他是不是对你说了一些情意绵绵的话？没有，他说的是小看天色暮看云，行也思君，坐也思君。楚微微一脸怀念的样子。喂，110吗？我要报警，请问记得这么清楚，还有救吗？就在这时，宿管阿姨来敲门。楚微微，楼下有个男生找你。小姑娘，阿姨作为过来人可得提醒你一下，长得帅还会说话的男人都是渣男。楚微微听宿管阿姨的介绍就知道是我，一瞬间小心脏扑通扑通跳，头发都来不及吹干就往楼下去了，因为去迟了，等会可能会挨揍。怎么这么巧？楚微微以为我要生气，弱弱解释：“对不起，我刚刚在洗头，就稍微晚了一点。”我做事要弹他脑瓜崩，楚微微急忙捂住脑门，唯唯诺诺的样子。那能不能不揍呀？可以，陪我去吃饭就不揍你啊。有这样的好事，好的。楚微微自然不会拒绝。我走在前面，楚微微跟在后面，她低着头数着我的脚步。当数啊数错的时候，又撞到了我身上。你想撞死我啊？楚微微捂着脑门。对不起，我认真在跟上，还是撞到你。这个憨憨又怕撞上，又怕跟不上，撞上容易挨揍，没跟上也容易挨揍，太难了。这简单，手给我。楚微微伸了伸手，又缩了回去，小声问道：“要我手干嘛呀？”当然是牵着，你有意见？楚微微弱弱点头，又摇摇头，怂怂地问道：“有意见的话，你会揍我吗？”这个时候，两人迎面走来一对情侣。你不爱我了？怎么不爱？那还不抱紧我？然后这对情侣在我们面前一顿亲亲抱抱。阿西伤风败俗。此时我扭头看向楚微微，脚一跺，一脸委屈，准备有样学样，一哭二闹三上吊，撒泼打滚来一套。不爱我了。楚微微一个眼神就明白了我想干什么，急忙把手送到我掌心，小脸绯红，大眼睛眨巴眨巴，那眼神很明显。在外面呢，求求别发癫了。我没意见。怎么又有种被他欺负的感觉？看到小微微把小手放我掌心，我也没好再发作，心里暗道可惜。牵起楚微微小手的一瞬间，冰冰凉凉，手掌打开，楚微微照做，我也把掌心摊开，那根咬破皮的手指贴着一片创可贴。那么冲动干什么？楚微微抬起头，迎着我的目光，又低下头去。小时候我听老人家说过，手心的生命线要是断了，需要赤诚的指尖血才能续上。我伸出手指，在他掌心戳了戳。你这人真坏。楚微微有点丈二摸不着头脑。我哪里坏了？你对我这么好，我差点就以身相许。
把身子给你，还好忍住了。唰的一下，楚微微小脸爆红，她现在完全琢磨不出我下一句会突然说什么。那可是在教室，你把身子给我，这合适吗？那是啥画面啊？怎么感觉很不对劲？越想越不对劲，脸颊的红晕掉不下来。顾言，你别想太多，我们是同桌，这点事情不用放在心上。我点点头。你也算是第一个为我流血的女生了，微微，我会好好珍惜你为我流血的第一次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总感觉哪里不对劲，但又说不上来。可顾言为什么看着我坏笑呀？好奇怪的感觉，还很羞人。顾言，谢谢你中午请我吃饭。不客气，有空一起睡觉。我咧嘴一笑，张口就来。楚微微有点懵。水饺，有空一起吃水饺。好呀。楚微微看着我，眨眨眼睛，长睫毛扑闪扑闪。他怎么知道我喜欢水饺？好贴心呀！有这样的好同桌，真是我的福气呢。看到这傻妮子的一双桃花眼眯成小月牙的形状，我就大概猜到了她在想什么。嗨嗨，这样子忽悠人家，良心真的不会痛吗？微微，波姐，好的。楚微微的手放在我掌心，握紧的时候，两人正好十指相扣。我把她的小手揣进口袋。天气转凉，是为了保暖，防止感冒。你不会觉得我是为了占你便宜吧？楚微微想点头来着，但还是选择摇头，小声开口。你不是那种人，防止感冒是为了不耽误学习。对，小微微，你太聪明了，我的想法全被你预判到了。我眯着眼睛，嘴角扬起一抹弧度，就喜欢这种自我攻略的妹子，简直就是我的嘴替。楚微微小嘴一瘪，抬起头看着我，闷闷出声：那你早上亲我的事，你怎么解释？这傻妮子变聪明了怎么办？急，在线等，要不揍一顿。顾言，你怎么不走了？我这人很公平，你要是觉得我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你随时可以用同样的方式整死我。哎，我站在这不动给你亲。我两手一摊，直接摆烂，并不要因为我是一朵娇草就联系我。哎，喂，整死我！楚微微俏脸通红，路边来来往往好多人呢，一个社恐和社牛的组合，社恐注定是那个小可怜。楚微微左顾右盼，察觉到有人在往这边看，她急忙拉着我跑路。我相信你，我们快走吧。我终于不逗她，忙到现在还没吃晚饭呢。这妮子在我面前不会撒谎，只能点头应着。以后吃饭都听我的，把你饿坏了，让别人怎么看我？我语气有点凶，楚微微不敢跟我犟嘴，只能乖乖被我牵着。不一会儿，两人来到一家老面馆，没过多久，老板端来2份牛肉面，两人坐在小桌子上，一下子琳琅满目，满满都是肉。楚微微瞪大眼睛，震惊地看着桌子上的肉和面，不争气的眼泪从嘴角流了出来，小肚子也很不争气的咕噜咕噜起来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夹起一根面条，小口吸溜，虽然很饿，但是不好意思大口大口吃。面条入口的一瞬间，酸辣开胃，肉汤鲜美。楚微微好想大呼一声，好好吃呀，好想大口大口的吃，可是不敢。余光时不时偷看我，看着这妮子小心翼翼的样子，我也是很无奈。其实微微很优秀，有很大的潜力，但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那就是不自信。吃个面条而已，都谨小慎微，生怕自己吃面条的样子很粗鲁，给我留下不好的印象。我出声吓唬她，大口吃，磨磨唧唧，揍你！好的。楚微微拿起筷子赶紧扒拉，往嘴里塞了一把面条，这才抬起头看着我，小脸委屈巴巴。就吃个面条也要欺负我？怎么了？你有意见？没有。楚微微赶紧低头干饭，不敢跟我犟嘴。奶奶说的很对，不要轻易给别人提意见，因为别人会把提问题的人当成问题给解决掉。好险，都归齐。过了一会儿，深得奶奶智慧真传的楚微微决定说好话缓和气氛。顾言，这家店的面真好吃。喜欢吃面，有机会我下面给你吃。我邪魅一笑，真的呀，奶奶也夸我做的面好吃呢，有机会我也下面给你吃。楚微微眉毛弯成小月牙的形状，特别甜美。我咳嗽2声，眼神略微闪躲。好说。结账的时候，我坚持给了老板69，啥也不说，图个吉利。吃完饭，我伸出手，很自然的说道：手给我。楚微微小手往回缩了缩，弱弱出声：刚吃完饭，身子是暖的，不会着凉。我白了他一眼，肉都给你吃了，你身子是暖了，那我呢？你说这手要不要钱？好的。楚微微把小手伸过来，我赶紧牵着，十指相扣，揣衣兜里。不过楚微微抬起头看着我，眨眨眼睛，有些疑惑。又高又壮，还这么能欺负人的顾言，有那么容易感冒吗？咱也不知道，咱也不敢问，都是为了学习，我忍。我牵着楚微微带她回宿舍，吃完饭已经快到10点了。虽然我还想牵着楚微微再走走，可这个点确实不合适。很快，两人来到女生宿舍楼下，宿管阿姨一双锐利的眼睛看了过来，她旁边还有徐婉婷，两个人一起在这蹲点牵手了，十指相扣。完了，长得这么帅，还会呼吸，肯定是渣男。男的会说话，肯定好色。楚微微站在原地，头低低的，一只脚的脚尖抵着地面转圈圈，另一只脚就像被定住了一般，无法挪动分毫。我也站在原地，静静的看着微微，自己的女孩真是越看越好看。微微，明天来我家吗？为什么呀？楚微微小手一揪，有些紧张。为什么？当然是带你见家长啊！这可是09年带妹子见过家长，那基本就算是套牢了。来我家看猫，我家猫会后空翻。看猫，而且还是会后空翻的猫。楚微微有些心动，但还是紧张。明天下午放假，主要还是想邀请你来我家帮我补课。楚微微点点头，原来都是为了学习。微微，那明天早上见，我应该6点半就到学校了。听到明天6点半就能见到我，这妮子的桃花眼又眯成了小月牙的形状。再不上去，我要跟你一起睡了。
我上去了。楚微微红着小脸转身上楼，我看着她的背影，嘴角微微上扬。晚安，我的女孩。我目送完微微上楼，正准备离开，徐婉婷和宿管阿姨突然挡住了我的视线，油腔滑调，甜言蜜语，利用帅气长相拐骗单纯懵懂的少女。徐婉婷沉默片刻，突然问道：“你是真心喜欢微微吗？”我没说话。这个时候，住在3楼的楚微微探了个脑袋出来，看到我还没走，急忙朝我挥手。看到微微，我眉眼飞扬，仰着头，突然大声喊道：“我们要好好的当3年同桌，行不行啊？”声音落下，原本已经关灯的宿舍灯刷刷刷的亮了起来，很多女生都从窗户探出头来。劲爆劲爆！有人要在女生宿舍楼下表白吗？好甜好甜！刚才说话的是帅哥哎！我突如其来的声音让楚微微小脸刷一下的通红，怔怔的看着我，似乎察觉到马上就会被很多人关注。这妮子红着脸，特别紧张，支支吾吾半天，最终朝我说了一句：“晚安。”声音不大不小，但我恰好能听到。看见我抬起头，正目不转睛的看着她，微微突然笑了一下，那双桃花眼起雾。良久，我收回目光，转而看向徐婉婷。我要娶她的。第2天一早，天气迅速降温，我进教室的时候，把一阵寒风也带了进来。骂了一句后，我发现教室里灯亮着，楚微微已经坐在位置上，正低着头看书，身子微微弓着，看起来小小一只。顾言，早呀！楚微微语气轻快，眉眼藏不住的欢喜，我嘴角也露出浅浅的微笑。要是每一个清晨都能看到这妮子的傻笑，什么都值得。微微，早上好。此时才早上的6点半，教室里只有我们，一般同学来的都没那么早。我刚坐到座位上，楚微微就开始拉外套的拉链，我喉咙滚动，差点飙鼻血，老脸难得一红。微微，这是教室，有点太刺激了吧？再说我没那么快，现在6点半，7点左右，同学们就陆陆续续的来了，3个小时哪里够啊？再说啊，咱们也还没发展到那个地步啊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，不能着急。我眼神闪躲，扭扭捏捏。这不行啊！顾言，你在说什么呀？猜猜这是什么？楚微微将外套凸起的部分展示在我面前，半圆形，鼓鼓的。我伸手摸了摸，暖暖的，软软的，弹弹的，半球形状。我的大手堪堪握住。楚微微从怀里掏出来一看，是一个塑料袋包着的大肉包，比一般的肉包大不少，有我手掌那么大，又白又嫩，看起来就很好吃的样子。她2手捧着大肉包递到我面前。昨天你都请我吃了2顿饭，所以想帮你带份早餐。这个大包子在微微怀里捂了半小时，我入手时还是温热的，有浓郁的包子香气，夹杂着淡淡的少女体香。楚微微眼巴巴地看着我，你吃啊，一会儿凉了就不好吃了。你早餐吃的什么？楚微微眼神有些闪躲，但在我面前她又不会撒谎，只能支支吾吾，如嗫出声。吃了1个馒头，够了的。这个傻妮子跑3公里给我买5块钱的包子，给自己却只买了一个2毛钱的馒头，怎么会傻成这样？我把包子皮掀开，里面厚实的肉馅露了出来。张嘴！楚微微紧闭小嘴，轻轻摇头。你再不张嘴，我就用嘴喂你。我脸色一板，一点不像开玩笑的样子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小嘴瘪瘪的，又羞又委屈，诺诺出声。你又欺负人，张不张？我脸色一板啊，晶莹红润的潭口小嘴微微张开，小舌头尖尖也红艳好看，嗷呜一口，跟个受气包似的。明明是买给他的，非要给我吃，霸道的要命。看着那抹红润的潭口小嘴，我眯着眼睛，嘴角扬起弧度，藏不住的坏笑。小微微啊，下次你就刚一点嘛，让我试试。是种什么样的题？唰的一下，楚微微小脸爆红。果然奶奶说的没错，女孩子要听劝，不要跟人家硬刚，这样会给别人欺负自己的理由。楚微微往角落一缩，默默降低存在感。只要我没有存在感，别人就不会欺负我。不过昨天被我 CPU 后，这傻妮子内心深处好像不怎么抗拒被我欺负。她为什么只欺负我，不欺负别人？上了一上午的课，我伸了个懒腰，自然而然地搭在楚微微的肩膀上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默默刷题，假装没看到我的手，嘴里憋着想说我的话，可到嘴边又说不出来，只能小嘴一瘪。我忍。今天是周日，下午不用上课，有半天假期。这时胖子波跑来问我去哪玩，我牵着楚微微，姐的我们改天约，我带微微先回家了，明儿见。几人一脸震惊，愣在原地。卧槽，见家长了！躲在我身后的楚微微腿一软，差点没站稳。别啊，你们不说我还不怎么紧张，这么一说，我一会儿见到他爸妈，我站都站不稳。楚微微睁着大眼睛，眼巴巴地看着我。顾言同学，我们是去学习的，对吧？当然了，我们是伟大的同桌关系，不学习干嘛呀？楚微微松了口气，一颗悬着的心终于放了下来。可我下一句，但是我妈怎么想，我就不知道了。楚微微一下子蹲在地上，2只手拉住我的一只手，桃花眼泛起雾气，说什么都不肯往前走。顾言，我们在学校学习行不行啊？我叹了口气，我昨天跟我妈说了你要来，没事啊，我跟我妈说一下，说你不想见到她，所以不来了。蹭的一下，楚微微又从地上站了起来，小嘴瘪瘪的。不能让你在妈妈面前言而无信。放心，我爸妈肯定特别喜欢你。听到我的话，楚微微心里稍稍平缓一些，可还是紧张。明明是去学习，是去辅导顾言功课的，怎么真有种见家长的感觉了？天空忽然下起小雨，我一只手撑着伞，一只手搂着楚微微的肩膀。傻妮子由于想见家长的事情想得太过投入，压根没察觉。到家后，最先迎接我们的是英短肥猫，我把它叫花球，一只3岁的小半挂。花球在我们腿间来回蹭，楚微微注意到它，惊讶出声：好肥的猫呀！花球瞬间不蹭它了，花球过来蹭我，我眼睛一眯，桀桀坏笑。花球，
来表演一个后空翻。楚微微震惊道：顾言，这么肥的猫能后空翻吗？花球朝楚微微接连出声喵喵喵，估计骂得很脏。我啪一下的给了他一个大比欧。肥球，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快给微微表演一个后空翻。花球往地上一躺，仰着肚皮耍起无赖。主人，这么可爱的喵咪，你舍得让它去后空翻吗？别说话，臭主人，快摸我，还不快过来摸我！楚微微看着花球，眼睛放光，蹲下来细细观赏。要不是第一次见面不太敢，她早上去撸猫了。顾言，他这么胖，后空翻不了吧？你别逼他呀！楚微微小声说道。我咧嘴一笑，你别看它肥，其实它是只灵活的胖子。花球后空翻，老子数到3。唰的一下，很快啊，花球起身，一个后空翻，完美落地。楚微微鼓着小手，眼睛都亮了。好厉害，好厉害！我呀，好想撸它呀！看到微微心动不已，我也不墨迹，当即给花球下达命令。这，给微微摸一下。虽然不情愿，但是我的话不能违背。花球也只能挥舞喵喵拳表示抗议。我咧嘴一笑，微微随便撸。楚微微已经感觉到手在痒了，听到我说随便撸，立刻抱起沉甸甸花球，舒服的撸了起来，从脑袋撸到尾巴，大呼过瘾。哎呦，谁家的小姑娘好水灵，老姑家的儿子出息了，也不知道上哪拐来的小姑娘。老妈一边嗑瓜子，一边絮絮叨叨，眼睛都眯起来了。我也拍了拍楚微微的肩膀，我妈在看着你。楚微微心头一跳，目光看向老妈那边，突然迈起大长腿，甚至来不及跟我说话，红着小脸就往老妈那边跑。娘娘，我是微微，你还记得我吗？老妈先是一愣，随即瞪大眼睛，面露惊喜。你是小微微？她万万没想到，儿子带回来的女孩，竟然是她多年前帮助过的一个小女孩。老妈张开双臂，准备把微微抱入怀中。楚微微也如燕投林般，想往老妈怀里钻。就在两人即将抱在一起的时候，我突然站了出来，一把把微微抢走，一脸吃醋的样子。妈，第一次见面，怎么就你微微了？嘿嘿，微微，我妈这热情，别被她吓到。老妈张开双臂，抱了个空，愣在原地。你妈的，你这样我可就拔剑了。顾言，你怎么还抢人？这是我的微微，明明是我的微微，她是我未来的媳妇儿，她还是我未来的儿媳妇呢。她是我老婆，你别争吵。她是我儿媳妇，我劝你懂事。两个人眼神交织，火花带闪电。楚微微看着两人，想了想，还是选择闭嘴，谁都惹不起。两人眼神交锋了一番，不分上下。老妈白了我一眼，闷闷说道：“还不介绍一下？就没见过你这种人，跟亲妈都争宠。你小子，嘿嘿，眼光真好。”介绍一下，我同桌楚微微，年纪前30，今天来是为了帮我补课。妈，我们俩还没吃饭呢。微微她喜欢吃清蒸鱼、红烧肉、四喜丸子。我朝老妈使眼色，楚微微闻言惊慌失措，连忙摇手：“娘娘，我随便吃一点就可以的。”老妈懒得理我，看向微微，一脸宠溺：“微微啊，有啥想吃的，先去超市里拿，拿完让顾言带你去家里，等阿姨给你做好吃的。”听到这话，我两眼放光，二话不说，拉着微微就往自己家超市里冲。微微，走，哥哥带你离远狗。楚微微一直红着小脸，不敢多说话。奶奶说过，言多必失，要少说话，多做有用的事。憋了半天，微微才红着小脸，小手揪着衣角，软软糯糯的说了一句：“谢谢娘娘。”声音又脆又甜，还软软糯糯，把老妈心都喊酥了。我牵着楚微微来到自己超市，这才开口问道：“你跟我妈什么时候认识的？我怎么不知道？”从微微的口中得知，原来小时候她来超市买笔记本，支支吾吾半天掏不出钱。老妈听说她的情况后，直接送给了她。后来老妈让我去她家要银行卡号，说是要帮点忙的小可怜，也竟然是她。不过她好像没认出来我，她也不知道当年那个小男孩是老板娘的儿子。看破不说破，不然哪来那么多机会欺负微微？想到这，我嘴角微微勾起。微微，多拿点，拿少了就是不给我妈面子。楚微微犹豫了好久，红着小脸指了指货架上的方便面。我可以要一袋方便面了。我翻翻白眼，一阵无语。这妮子屋里这么多吃的，显然不是很给自己面子，挑了一大袋子东西。我带着楚微微回自己家。我们家家庭地位最高的人是我，第2是我妈，第3是花球，最后是我爸。所以到了我家，知道要听谁的话吗？要听你的话。楚微微扬起小下巴，1秒钟就说出了标准答案，一脸智商在线的样子。聪明。走，尝尝我妈做饭的手艺。另一边，老妈本来担心我会耽搁微微的学习，可老爸一开口，青衣，当年你不也是年纪前30嫁给我，你后悔了吗？老爸一只手揽住妻子柔软的腰肢，一只手轻轻捧着她的脸颊，两个人四目相对。老妈轻轻一微，摇摇头，嫁给你，我从未后悔。就在这时，嘎吱一声，我带着楚微微推门进来，正好看到老爸老妈抱在一起，你侬我侬。见此一幕，我急忙捂住楚微微的眼睛，防止纯洁的微微被外界的浊尘所污染。靠，走错门了！我啪的一声把门关上，随即看向微微，深邃的眸子变得黄，不是深情起来，目光灼灼，看了好一会儿，气氛都到这了，要不微微，我爸妈不在家，我们去开房吧。楚微微有点懵，脸颊也有点红，因为她刚刚看到了里面的人，好像就是娘娘。不过自己和我来的确实有点不是时候呀，跟娘娘抱在一起的人应该是顾叔叔吧？开房是什么呀？都快18了，还不知道开房是什么意思的女生，比大熊猫还稀有。我眼神略微闪躲，嗨嗨，开房是什么意思？当然是开个房间贴贴，等第2天醒来，听你在我耳边低喃一声，老公，你压到我头发了。当然，老实人不会把心里话说出来，说出来的能叫心里话。我摸摸鼻子，开房就是开个房间，互相学习姿势啊不，知识。原来是学习啊，
这几天顾言的变化好大，变得越来越努力了呢。我也要加油呀。楚微微轻轻一笑，露出浅浅的梨窝，桃花眸子好看，一口白牙甜美。那我们去开房吧。我刚准备说好呀好呀，就在这时，老妈推门追了出来，恰好听到这句，嗡的一下，瞪大眼睛，心头猛跳。开房？我去，现在的年轻人都玩得这么生猛了吗？咕咚，那我走。这气氛是到了，可惜我忘记现在的自己是个18岁的小鲜肉，造孽啊！还让老妈听见了，这不相当于被人知道我是馋微微身子？难道我下贱？老妈看我这副德行，啧，这玩意有遗传，哄骗小女孩，跟他爸当年一样，真变态呀！老妈递给我一个我都懂的表情，你小子看着办，转身离开了。这时楚微微揪了揪我的衣角，娘娘这不是在家吗？我们不去了吧？我疯狂挠头，到底去还是不去呢？本来我想慢一点来，让这个妮子有了充足的准备，肆无忌惮的再亲亲抱抱举高高。可是今天微微一句我是不是不该来这个世界，把我的心狠狠的刺痛。微微倒是能清晰的感受到我的心跳，可是我就有点难了，原因是所隔之物过于宏伟，需要再贴紧一点。楚微微脸颊贴着我的肩膀，小脸红扑扑的。虽然不知道我为什么突然抱她，但是这种时候还是不要说话比较好。奶奶说过，假如生活欺负了你，反抗不了，就选择享受吧。不过被顾言抱着还挺舒服的，它的味道也很好闻。男孩子怎么会这么好闻啊？想到这，楚微微小脸通红，一动不敢动，怕被我察觉到异样。顾言，我现在是来给你补课的，你这样抱着老师不太好吧？微微软软糯糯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我脑海里蹦出几个成语：欺师灭祖、冲师逆徒。嗨，这玩意儿可不心想。接下来我准备和小微微探讨人生，不，探讨学习。楚微微从书包里拿出自己的笔记本，跟着老师练题。顾言同学有没有信心？楚微微站起身来，表情严肃，一双可爱的大眼睛眨了眨，就差个戒尺，像，太像了。嗨，就小日子那种教师。顾言同学有没有信心啊？他板着脸，娇喝一声，已经完全带入了严师出高徒的角色。我抱拳作揖，板板正正，怪正式的。然而接下来楚微微给我出的每一道题，我都是秒解。楚微微眼睛都瞪直了，不敢置信的傻妮子决定拿出自己的杀手锏。顾言，这道题会很难。微微老师，请尽情的蹂躏我，请让我一哭一哭，欲罢不能。楚微微脸颊一红，什么乱七八糟？接下来是一道几何压轴大题。然而就这么难的题，我扫了一眼，边说边解，就这么解完了。楚微微目瞪口呆，小嘴张成了 O 型，长得漂亮的女孩子，连惊讶的样子也特别好看。看着那一抹鲜红弹口的小嘴，我心头一跳，这样的小嘴吃什么都会鼓鼓的吧？嗨，不行想。微微抬起头看向我，小嘴瘪瘪的，闷闷出声。顾言，你是不是在欺负我？此话怎讲？我顾言从来以德服人，不欺负人。你明明这么厉害，为什么要装作什么都不懂的样子呀？楚微微眨眨眼睛，小脸委屈。我摸了摸鼻子，这让我怎么解释？告诉你，我是挂壁，显然不合适。我伸出一根手指，神色认真。肯定是因为我亲了你。唰的一下，楚微微小脸爆红，脑袋急忙低下去，装起鸵鸟，小手揪着衣角，看都不敢看我，因我多看一眼就会。嗨。哪有这种说法？当然有，科学研究表明，亲近可以使人体分泌多种激素，可以提升一个人的潜力。我耸耸肩，这2天除了亲了你一下，也没发生特别的事情。楚微微小脸红扑扑的，小手紧张的揪在一起，虽然不信，但也找不到反驳的理由。那顾言同学，我们今天就学到这里吧。我咧嘴一笑，感谢微微同学一日之师，我们下次再日夜兼程的学习。楚微微脸颊染上一抹红霞，听起来怪怪的，像在开车，但好像又没毛病。我们学习完已经是晚上的7点钟，家里还有一部分饺子皮和馅儿，还没来得及包。我吆喝一声，微微，一起睡觉啊！好的，来了。瞧瞧，多乖的妹子，喊睡觉就来。这么香的妹子，暖的被窝应该睡得很舒服吧？包饺子会吗？我笑眯眯地指着冰箱里剩余的饺子皮和馅儿。会呀。看着冰箱里的饺子，小微微两眼放光。吃完晚饭，小微微很主动地去洗碗，俨然一个乖巧的小媳妇。但是看她小心翼翼，什么东西放呢？她都要仔细地问一遍，我就很心疼。下次我来洗吧。楚微微鼻子一酸，以为自己又没做好，被嫌弃了，低着头，一副渲然欲泣的模样。砰的一声，我给了她一个脑瓜崩。楚微微两手捂住脑门，疼得眼泪都快出来了，但是不敢吭声，俨然一个受气包。我说过，在我面前不用小心翼翼，我们2年半的同桌情谊在这，你不是打我脸吗？咋的？你这么爱洗碗，给我洗辈子的碗好了。扑通扑通，楚微微瞬间惊慌失措，心房好似有一头小鹿迷失方向，到处乱撞，支支吾吾半天，什么话都说不出来。晚上9点钟，我送微微回了学校。第2天的自习课到了补习物理的时候，此时楚微微正在给我讲物理基础公式。顾言，这些物理公式你怎么一个都不会啊？我属实无奈，这些物理公式真的早就忘光了，没办法，都得补回来。楚微微小嘴一瘪，余光偷偷看我，他好像真的都不会，难道他会为了骗亲戚而做出这种演戏的事情来？不可能，顾言不是那种人。可是楚微微心里泛起嘀咕，心里有些慌，她小心翼翼地问了我一句，感觉学习状态还好吧？我摸摸额头，还行，继续讲，我尽量跟上你的节奏。楚微微讲得不快也不慢，但我真的是在从零学起啊。那么厉害的顾言，
记几个公式都这么费劲，难道真的是因为亲情才提升的效率？楚微微小脸莫名一红，有点不敢看我。如果真的是亲情提升的效率，我该怎么办呀？难道我要送上门去给他欺负吗？我楚微微铁骨铮铮，没人能欺负。可是楚微微余光偷偷看我，越想越委屈，垮着个小脸。天气降温，冷风呼啸。此时窗外的寒风透过窗户缝吹到微微的身上，她抱住胳膊，冷不丁的打了个喷嚏。我摸摸她的脑袋，在这坐着，等我一会儿。说完，我突然站起身来，把同学们吓了一跳。自习课也是课呀，老师只是暂时出去了，指不定什么时候就回来。我打包好暖茶，回到教室，啥也没说。众目睽睽之下，径直走到楚微微旁边，将热茶递了过去。微微，喝杯热茶，暖暖身子，小心感冒。楚微微怔怔地抬起头，目光看向我，美眸一眨不眨。你别误会，要不是怕你感冒，我才懒得跑一趟。要是感冒，咱俩3年同桌的约定可能就得泡汤了。但是我这种傲娇的发言，在楚微微听来却不太一样。顾言为了维护我们2年半的同桌情谊，付出这么多。他对我这么好，这么在乎我这个同桌，可是我却在为亲不亲纠结。楚微微，你难道是那种只知道心安理得接受别人好的人吗？能让顾言提升学习效率，亲2下又怎么样？大不了以后不嫁人。反正我这辈子不会再喜欢别人。目光交织，长长的睫毛闪烁，微微像下定什么决心一般，那种满眼是我的目光，每一缕都值得在灵魂深处珍藏。这是楚微微内心深处第一次坦坦荡荡的正视自己，正是自己深深的喜欢我。那天晚上，我带她去看月亮，我告诉她，因为她来了，我才那么美好，没有她，我只是远方的一块大石头。正是因为那次打开心结，再加上我送暖茶操作，让微微打开心扉，正是自己的内心。我喜欢他，我深深的喜欢他，我只喜欢他。总结下来，只能说我这暖茶送的血赚，直接把人家芳心都偷走了。察觉到微微眼神的变化，我啥都明白了。爱一个人是藏不住的，这种眼神我太熟悉了，因为我看微微的时候也是这种眼神。楚微微捧着热茶，暖流从掌心传遍全身，我伸出手，大手揉揉她的发丝，眼神宠溺。楚微微小嘴嘟起，抿着嘴。这个坏同桌，凶的时候那么凶，动不动就要揍我，可是温柔的时候又好温柔。顾言，谢谢你的暖茶。楚微微撇撇嘴，转移话题。我摆摆手，跟我客气什么？晚上一起睡觉啊？忘了家里冰箱还有没吃完水饺。单纯微微肯定想不到，她把我当同桌，我却想睡她。想不明白的微微只能总结出这样一个答案。顾言这么说，肯定有他的道理。中午的时候，我带着微微去食堂吃饭，哪怕吃饭的时候，我们也在讨论学习。楚微微越讲越担忧，小脸忧心忡忡。顾言学起来竟然这么费劲，到时候可怎么办呀？看我的样子，神情很专注，很认真的在理解这些基础理论。楚微微越想越担心，忍不住就分了神。微微，发什么呆？我的手在她面前晃了晃。楚微微回过神来，看向我，小手一揪，表情有些紧张。顾言，你的物理也能像数学那样快速的学起来吗？听到这话，我心中忍不住偷笑。不知道我学的好不好，好像完全取决于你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一定会努力，就算最后跟你当不成同桌。我顿了顿，表情有些落寞，语气更是变得悲伤起来。抬头看一眼微微，将那种惭愧、不甘、挣扎全部演绎出来。我也会一直记得你。楚微微心头一揪，急得都快哭出来了，长长的睫毛挂满了细密的水珠。我说好要好好的当3年同桌，不能反悔。我是你的临时老师，只要能帮到你学习，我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。这我不好意思说。我眼神闪躲，一脸难为情的样子，实际上心里乐开花。没关系。楚微微轻咬薄唇，小手攥紧，脸颊通红，那一抹红霞迅速向脖子的蔓延。我紧张的别过头去，带着一丝颤音。我现在说不出口，晚上去我家说吧。看到我这么紧张纠结的样子，楚微微更加坚定了自己的决心。他是怕伤害到我才这么纠结，反正我也不会喜欢别人了，被他亲几下也没什么关系，只要能帮顾言把成绩提上来，一切都值得。顾言不用紧张，我不怕的。楚微微小脸昂扬，清纯甜美的脸上写满坚定。她是一个很固执的人，看着微微可爱又坚定的小模样，我心里只剩3个字在疯狂跳动。这件事情太酷了。